丰田新车提回来，为什么第一步就要装上这对保护盖？因为这个空调管道的开口设计得十分隐蔽，并且正好位于后排乘客的脚边，鞋底带进的泥沙、小石子很容易意外滚入，这不仅会在行驶中带来难以追踪来源的异响，日积月累还会成为霉变和难闻气味的根源。这套保护盖适用于丰田全系车型，采用精准开模制作，安装时只需轻轻一推即可牢固卡位，从此有效杜绝异物进入。这是一个典型的花小钱预防大问题的实用小部件，强烈建议所有丰田车主都为爱车装上。